Hello， 我是 Yuna， 在这边呢，先跟大家说一声新年快乐。那今天这支影片呢，会是 Dirty Facts About Me， 因为我想说，我已经经营频道一年多了，但是好像一直都没有好好的自我介绍过，所以呢，我就准备了30个关于我自己的问题。那这些问题呢，除了包含一些我的基本资料之外呢，我在过年之前也有在 Instagram 上面，就是跟大家询问一些可能对我比较好奇的问题，也都统整在今天的30个问答之中。那我们就话不多说，马上开始吧。首先第一题是我的名字，那你们可以叫我杨女儿或者是 Yuna。 那第二题，杨女儿是本名吗？其实杨女儿不是本名，她是我的韩文名字杨 Yuna 翻译过去的，就是一个韩翻中的概念，对，所以不是本名。好，第三题是我的年纪，那目前的话我是25岁。第四题是关于我的身高，那其实我是169公分，号称170公分。那第五题是我的体重，目前我的体重是50到51中间，对。那第六题是我的星座，那我的话是水瓶座，没有错，就是这几天就是我的生日啦。第七题关于我的血型，我是 AB 型，我自己觉得我是一个蛮奇怪的人啦，因为我是水瓶座加 AB 型，就是所谓外星人界中的最外星人的那一种。然后第八题是我大学的毕业学校以及就读的科系，那我是念国立政治大学的阿拉伯语文学系，讲起来真的是非常的惭愧，其实我的阿拉伯文没有到非常非常的好，因为我大概大三之后我是选择文化组，不是选择语言组，所以在阿拉伯文这一块我没有那么的专精，对于我的母校实在是非常的抱歉。好，那第九题呢，我是哪里人？我的话是台北人，确切来说是新北人。那第十题就是关于我的梦想啦，那对于小时候的我来说，最大的梦想就是当一名模特，我讲的是那种伸展台上的模特，因为我觉得他们吸引我的就是那个自信跟魅力的感觉，而且我觉得模特好像给人一种就是千变万化的形象，那我自己非常向往可以变成这个样子。不过因为其实我身高并没有到非常非常的高，就是对于走伸展台的 model 来讲我偏矮一点点，所以后来我就有在考虑说要当空姐，因为我其实也蛮向往人生中能够有一段经历是可以在世界各地去看看的。可是因为这两年因为疫情的关系，那这个梦想呢我就稍微的把它放在一边。那目前对我来说就是最大最大的梦想，就是希望可以把这个频道经营起来，然后把它越做越好。第十一题，会讲什么语言？我会讲中文、英文、台语，然后一点韩文跟阿拉伯文，但阿拉伯文我现在应该仅限于就是自我介绍，然后跟谢谢对不起之类非常基本的单词。第十二题，有特别学过韩文吗？其实我只有在我大学的时间有去上韩文系的选修课，可是因为就是之前跟朴先生在一起的时候他是韩国混血嘛，所以我们平常相处的时候日常对话就会掺杂一些韩文，然后也会一起去看韩综啊，或者是看韩剧，就是我觉得是一直把自己放在一个韩文的环境里面。然后在我大学毕业之后，我刚好又进了一间韩国的外商公司，所以我们的老板就是讲韩文嘛，然后同事之间也都会讲韩文，所以又稍稍的就是延续了一下这个韩文环境的生活。好，第十三题，有学过跳舞吗？有，就是小时候我大概国小的时候是有参加我们学校的舞团，然后有学过芭蕾、民俗舞蹈，然后我上了高中跟大学之后，我也有加就是学校的热舞社。第十四题，怎么跟朴先生在一起的？这个问题呢，是我上个礼拜开问答的时候收到最多的问题，我自己其实蛮意外的啦。但我想说，既然大家那么好奇，我就还是讲一下好了。应该是高中的时候就透过朋友知道这个人的存在，但是我知道他。也看过他，但是他完全不知道我这个人，也不知道我的存在这样子。对，然后一直是到大学的时候，我们是同一所大学，然后也都一起加热舞社，算是在社团中认识。
后在后面就是在一起这样子。对，好，第十五题就是关于我的个性。那我觉得我算是蛮标准的水瓶座，因为不管是我以前公司的主管，或者是吴先生，或者是我身边的很多朋友，甚至是我的家人，就是我收到最多大家对我的评语就是一个怪孩子。但我觉得我只是按照我自己的逻辑跟想法去做我想做的事情，但我觉得大致来说我的个性算是外向活泼，然后蛮好动的，然后性子有一点点急，我想到什么事情我就想要马上去做。然后我觉得我还有一点点的反骨嘛，就是骨子里有一点点叛逆，不太喜欢循规蹈矩的做事情。对，但偏偏我又有一点出神经，我不是一个那么细心的人，所以有时候就是会闹出一些笑话。好，第十六题，空闲的时间喜欢做什么？我刚刚有讲嘛，就是我妈妈都觉得我是一个好动的人，所以其实空闲的时间我比较是会往户外跑，会跟朋友去爬山、游泳、冲浪等等的，就是各式各样的户外活动。那第十七题，不擅长的事情，我个人觉得只要是关于方向感或者是空间感的事情，我一概都非常非常的不擅长。在交通上面，我蛮需要别人的帮助。讲得好委婉了，反正就是一个路痴啦，简单来说。好，第十八题，最近想买的东西。其实我想要买一台小一点的那种 vlog 相机，因为我之前都是用这一台手机拍片，然后现在是有个朋友借我了那个Canon 的 70D 的单眼，但我本身是没有那种小一点的那种 vlog 相机，所以我有考虑说要买一台，这样可能之后出去拍会比较方便一点点。第十九题，最近喜欢然后最近在用的保养品是什么？讲到这个，最近呢我就是有尝试用一些专柜的保养品。那近期我自己蛮喜欢的是这个 IPSA 的流金水跟他们这个水乳液。那我自己用下来啦，是觉得说非常非常的滋润保湿，但是不黏腻，重点是成分非常的温和跟单纯。那我觉得这个水乳液很特别的是，因为它好像有八款吧，然后你可以按照自己的肤况去选择适合你的水乳液，就是有一种客制化的感觉嘛。然后整体我用了一个多月下来，肤况是蛮稳定的。然后再来呢，是韩国这个 Belief 品牌的棉花纤维素去角质，是我用过所有去角质的产品中最最最水润的，就是它里面的那个去角质的那个颗粒是非常非常细，然后你只要一点点就可以非常轻松的把你的那个角质层带起来。但重点是就是你使用完之后脸是不会紧绷的。对，所以最近这三个是我近期蛮喜欢的保养品。二十题，我是全职的 model 吗？其实我从大学开始就是有自己接案，然后去拍照啊，或者是接一些广告，算是兼职。那目前的话呢，我还是有持续在做一些模特相关的工作，但一样是兼职，然后自己接案。同时的话，就是还多了一个 YouTuber 的身份，就是拍影片分享给你们。二十一题，拍照如何摆出自然的姿势？我觉得拍照真的是一门学问啦，但是我现在用讲的可能讲不是很清楚，所以我有考虑之后会拍一支可能关于拍照教学的影片给你们，就再请敬请期待咯。好，然后第二十二题，为什么会想要当 YouTuber？ 其实我觉得这个问题的答案呢有一点误打误撞，因为我真的在过去24年来并没有说把 YouTuber 这个工作当成我的人生志向，只是在经历了一年的就是朝九晚五上班族的生活之后，其实我渐渐意识到我的灵魂真的不适合当一个上班族，我的灵魂真的比较适合做一个自由业者，去当一个创意发想的人。所以我就有想说，在我喜欢的这个模特的工作之余，再去试着经营看看自媒体。对，所以我才在去年开启了这个频道。我觉得蛮幸运的啦，就是在去年的某一个时期，刚好我的运动训练影片受到蛮多人的喜爱跟支持，而且在那个时候我也收到了蛮多人正向的反馈跟肯定，所以也让我渐渐意识到，其实 YouTuber 这个工作
是可以同时兼顾我的兴趣，然后又是一个自由业者，然后重点是还能够影响这么多人，才越做越慢慢喜欢上这个工作，然后真的想要把它越做越好这样子。好，23题，接下来的影片类型。那这个问题呢，其实我一直在问我自己，因为就大家现在所看到的，其实目前的频道有蛮多的主题，因为我当初的设定真的是去分享我的生活跟一些变美的想法跟过程，但新的一年我应该会就是把它设定在一个比较偏瘦身运动类型的频道，我还是会去分享一些保养啊或是美妆穿搭的东西，但可能比例就会少一点点。对，想说先按照这样的方向试试看，然后之后看怎么样再做调整。好，24题，会不会想跟其他的 YouTuber 合作？如果有机会的话，当然是可以啦，因为我这个人是不太替自己设限的，只要有任何机会，其实我都蛮愿意去尝试的，只是可能要看人家要不要跟我合作吧。25题，怎么开始健身之路的？我觉得我健身之路的开始还是要回归到我想要当一个专业模特的这个梦想开始，因为我其实在五六年前，我的身形是在比较大只一点、胖一点点的，所以其实这几年的期间，减肥这件事情一直是我的人生蛮重要的课题。经过我尝试了各种减肥的方法，然后都失败之后，我后来发现唯有健身，就是把你的这个肌肉量提高，然后再搭配适当的饮食方法，才能够真正成功的减肥下来。而且对于现在的我来讲，其实我不再要求说要瘦得像一个纸片人那样，其实我反而更加喜欢就是有一点肌肉线条那种曲线的体态。第26题，有每天的运动菜单吗？这个我必须要承认，其实我没有每天的运动菜单，我自己是觉得有点惭愧啦，因为我觉得跟其他健身类型的网红或 YouTuber 比较起来，我可能没有那么的专业，但我个人呢是对于腹部、然后腿部跟臀部这三个部位是比较在意的，所以平时我可能运动3到5天，但都是在家里做垫上的那种居家训练，就会针对这三部位去做锻炼。那如果今天我有去健身房的话，我一样会选择就是刚刚讲的这三个区域的训练器材。然后在有氧运动方面，相比于慢跑好了，其实我反而更加喜欢可能去上拳击课啊、舞蹈课啊、瑜伽啊，就是用各式各样不同类型的运动去满足有氧运动这一块的需求。第27题，如何维持身材以及平常的饮食习惯？那其实我之前应该有拍过一些影片去分享这个问题了。那大致上来说，我是一个不挑食的人，就是我什么都吃，你们说的那些垃圾食物，可能咸酥鸡啊、甜点啊、手摇杯啊等等，我是会吃的，我不会特别忌口，可是我会去在意我整体饮食的淀粉跟糖分的摄取，然后再搭配间歇性断食，我每天大概就是吃1到2餐，然后重点就是要培养一个好的运动习惯。因为现在对我来讲好了，如果我超过一个礼拜没有去运动的话，其实我是会有一点良心不安的，我可能就会有一种我的屁股下垂了，或者是我的大腿好像变粗了，或者是我的腹肌不见了，就是有一种心理的那种焦虑感，就会逼迫自己去运动。然后28题，有人问我说要如何自律，或者是要怎么克制自己不去吃零食。今天如果你在减重的过程，然后有你非常非常想吃的东西，我会建议你可以去转移注意力，比起你看着它，然后跟自己说你千万千万不能吃它，不如去转移注意力，你可以去睡觉、看剧、运动、跟朋友出去，就是不要去想这个你想吃的东西。但如果今天你就是已经忍了一个礼拜，然后非常非常非常想吃这个东西的话，我觉得就我个人的经验，我会去吃它。对，因为我自己曾经有这样的经历，就是我越不去吃它，我越不去满足心里这个欲望，我累积到后来，我可能就会变成暴食，然后大吃。第29题，如何培养自信？那其实这个问题呢，也一直是我就是过去25年来非常苦恼的问题。因为说真的，我真的不是一个对自己很有自信的人，但是在这一两年，我觉得我的心态有蛮多的成长跟改变了。正是因为我一直对自己不满意，
所以我不停的在努力的去改变自己，让自己变得更好。但是我忘了一件事情，就是当我已经改变了，可是我要比的对象并不是身边其他更好更优秀的人，而是跟以前的自己比。因为如果我今天是一直拿自己跟其他更漂亮更优秀的人去比较，我永远都不会有自信，我永远都会觉得自卑。但如果我是拿现在的自己跟以前的自己去比较的话，哎，其实我是变得有自信的。因为跟曾经的那个我比起来，现在的我一定或多或少是不一样的。那我也觉得就是培养自信的一个关键是你要去累积你的成就感。所谓累积你的成就感，不是要你做出什么多丰功伟业的事情，可能是你跟自己设定说你要减肥个5公斤，或者是就单纯的是你学校的表现。要记得去给自己设目标，当你一点一滴的去达到这些目标的时候，其实你心里的那个成就感是会让你对自己越来越有自信，也越来越喜欢自己。好，最后一题啦，我是怎么去审视2021年，以及我对2022的目标还有未来的规划。2021年对我来讲是一个蛮多眼泪的一年。其实2021年的我真的经历了蛮多的挫折，然后也失去了对我来说蛮重要的人。那我在这一年，其实我心态上的感受比较像是在坐云霄飞车。虽然我经历过非常非常非常低的低谷，可是我也尝到了就是在梦想跟工作上的一些成果啦。那2021年呢，其实我也完成了蛮多新的挑战，不管是去开这个频道啊，或者是去给自己培养了一些新的兴趣，比方说学拳击啊，画油画啊。所以2021年对我来讲，我会觉得它是让我有非常非常多成长的一年。那这个成长呢，其实也包含了我在人与人之间的相处啊，不管是感情、亲情、友情之间，或者是说在于情绪管理的事情上面，或者是在于自我价值的这些事情上面，其实我真的都学到了非常非常多的事情。对于2021年来说，总体来说我还是感恩的，就是感激的。然后对于2022呢，我觉得我会把我在过去这一年学到的事情都努力的应用它，然后把重心更放在自己的生活跟珍惜的人上面，然后努力的去把这个频道做好。那可能大家会想说，哎，如果今天真的假设可能这个频道做不起来，那我要怎么办？我觉得以后的事情对我来说什么事都有可能。我也有可能说就可能2年之后我又去考了空姐，或者是我可能突然当自由业累了，想要回去当一个稳定的上班族也有可能，或者是说我有可能就是回我们家里帮我们家的事业去经营之类的。当然我也有可能就是这个频道成功做起来，然后如果顺利的话，我还会想要有一个我自己的品牌，可能不管是服装啊，或者是咖啡厅啊等等的。对，所以我真的觉得对未来是抱持着蛮乐观，然后有各式各样可能的想法啦。对，毕竟年轻的时候嘛，你不趁这个时候多做一些想做的事情，等你老了真的会后悔。所以我现在就是想做什么我就去做什么，然后不要有遗憾。好啦，那以上呢就是我的30个问答，希望透过今天这支影片可以让大家更认识我。那新的一年呢，在这边就是再一次跟大家说新年快乐，也请大家多多指教。我是杨女儿，我们下次影片见，安妞。